立法院临时会在通过了美牛案、正所税案还有 NCC 人事同意权三大法案之后，原本还排了32个法案，但是下午经过朝野协商，决定只处理并且三读通过的是包括了儿少保护法增修条文，也就是所谓的王浩条款等7项法案之后，决定临时会到此提前结束，其余的法案延到下个会期再审。本次临时会原本预定审理38项法案，最后以通过13项法案作结，临时会正式画下句点。13项法案中，除了美牛瘦肉精、正所税、NCC 人事同权三大法案，另外也通过了7项法案，其中儿少保护法第54条之一，要求执法机关主动访查父母因吸毒入狱的儿童；老人福利法第25条，让65岁以上老人平日免费参观公立文教设施；电影法第65条、第65条之一，则保障各公司立社府机构享有电价优惠。另外，烟酒管理法第46条规定，民众若是携带过量烟酒入境供自用者，得以免罚。其余未审理的法案则延后到下会期再审。在表决大战中全盘皆输的民进党，则在下午的朝野协商中取得下会期排入优先法案的先机，把所有当时候民进党在列出的，包括是这个财政划分法，还有这个政党法，甚至非核家园的部分集邮法，这几个案子我们都要求要列为下个会期的优先法案。临时会结束前，号称王浩条款的儿少法第54条之一，如愿在临时会中三读通过。提案人立委王玉明心情激动，特别召开记者会，感谢党团和各界支持。梁颖莹综合报道。